清汤鲨鱼锅的做法步骤。一、原料、主角、新鲜的鲨鱼块。二、花菜、黄瓜、芹菜、姜和蒜。三、先热油爆下姜和蒜，然后倒入水，滚开后转汤锅，然后倒入花菜。四、滚开后稍微煮一会会，加入黄瓜段和鲨鱼块。五、快好的时候加入芹菜段、盐巴和鸡精调味，出锅前加入少许胡椒粉即可，汤腥味美，哈哈，养颜美容。